伙计们，今天无狮子，有天碰天上，某天点个赞来。这叫狮子翻滚天赞。起来，我来狮子。我靠！狮子点烟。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年99，买了一副牛架子，今年。啥木材呀？这是一副人工养殖的牛架子，它让苍蝇打滑，狗见流泪，但它在大壮手里是一道美食。这边拉炉，这边熬汤，洗洗泡泡两个小时。我做了吗？做了。好，冷水下去。我去蒸三节汤，台子不能少，打去父母，肉捞上我洗，这是规矩。成天瞅那个老爸爸呀，不是看着会煮饭，早收拾了。熟了吗？熟了，熟了。哎呀，土姜蒜爆炒。跑啥的跑，跑住我了！豆瓣酱、黄豆酱、猪肉酱，搞里头。数一数二，数三数四，数幺数根数尾巴，搞里头。生头子，倒不出来的好油。咋了呀？我才好嘞！你这骨头下锅，翻滚吧我的骨头！先把凉水，魔鬼椒，外加自己代言。啥时候？你只管添火，生出交个天意。水开大去父母，我要肉捞上亲戚吧。你都是捞不住穿脚线，瞎我查的。熬汤哪有洗肉的呀？这大水鸭子，上你这火吧。出锅，我瞅这汤带劲不带劲？有地方，葱花、盐、鸡精、味精、胡椒粉，搞里头。一酒福中午的喝，不喝是狗狗。哎呀，哎对，伙计们，你也别嫌这上边肉少，全部都是筋头巴脑的，吃着有味的很。好吃是好吃，就是有点低呀。伙计们，今天总结，汤鲜肉不烂，但是特别有味儿。今天就到这里了，伙计们给大壮点个赞，明天来家喝汤。大壮，那感情咋样？像你的板子一样坚硬，要被欺负了咋办？那就是在我大壮头上拉屎，谁也不中，干他！都看出了，我今儿可不是来混吃混喝的，我点的肉肉，那是我买的。抓住，快点滚！团儿实在真是，这是牛的第三个胃，又成毛肚，里面装满了牛粪，闻着臭，吃着香，它是火锅伴侣，今天就你了。以后打锤就是打死你，都别喊我。现在咱感情啥鸭子感情了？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凉拌菜，红油毛肚，点个赞，学会了，在家也能做大厨，开干。简单清晰，现在这得洗干净啊！坐住吧，我大壮做菜是认真的。做个草木灰。好吃嘴，来点水。呸！现在喷大了呀，看你的书去吧。草木灰清洗，去除异味，拉上一刀。大壮，
香，今儿又吃点啥的？今天进点辣椒。等着，你点到了，我吃啥？那我不见了。再来挖你，好你。等着，再来。铁丝儿。切成这个熊样子，搞定。冰块、水滚烫毛肚15名，冷冰冷冰，98号菜籽哟。老王婆种的菜搞里头，树皮树叶树籽树干树条树根树树树搞里头吧。火小点小点，咽下去。要做这熟大子烧火，大功就花了。老土料渣，爸爸叫什么？拌好的辣椒搞里头，红醋提色，夹子增香。老王婆切好的菜搞里头，一丢丢盐，大壮熬的红油搞里头，单身30年的手。搅拌均匀，熟悉了吧？熟悉了。搅拌搅拌，出来吃饭。早上打你的时候忘了吧？吃饭。爽口，伙计们，天热了，还是这凉拌菜吃着可口。小子，今儿做的可是麻辣香脆。我大壮做菜是认真的，吃吧，快上座。走你！我要去大城市当靓仔大螺丝。做小子说话今儿这东西是不是有病？去大城市当靓仔口音肯定要不一样的啦。我不管你当啥仔，你走了，老娘吃不饿死。走，回家做饭。门都已经锁上，钥匙都已经扔了，我怎么给你做饭？大人，别不识抬举，老娘打3个数。走。开始干活，上来坐地。这是一副狗见了流泪，苍蝇落上去搭话的牛骨架。今天做个腊肉牛骨架，深度清晰，再快闪开。倒入精把凉水。凉水下锅，去腥蒜泥汤，太子不能少。打去父母，金元帅，安好。找我吃大葱，金元帅口走。倒入大壮秘制料汁，倒入汤色。要想做菜味道好，大壮大爷少不了。好，一丢丢盐，放入铁罐酸菜，应该熟了，哪哪味儿。过了。压米出锅。出锅了。哟，嚯，上桌。中午得吃，不吃是狗。伙计们，看肉多不多？金道，这是你的。很干净。上来有人讲，
今这牛骨架子真是麻辣鲜香，老娘你别个在乡下人不骗乡下人，大帅咱还个还个吧。我打的是哪种人出来再说。精明不的居民为啥今年也在头等土改才都所谓居民文黑里面。Yo, I'm an ex-fan, where you party never see me. I'm Jimmy Booty, Jimmy. 行了，别唱了，快点搬东西。飞姐，今天不会真的要做烤乳猪吧？你都跟我说好多次了，能不给你做吗？来，把桌子抬下来。飞姐，今天不是做烤乳猪吗？我咋没见做？乳猪呀，大壮已经去取了，马上就到。又是大壮，你就不怕他吃回扣啊？怕什么？你不是会说他小电驴吗？那倒是。飞姐，菜洗好了，先放这儿吧。柠檬、姜末、花椒叶、青线椒、香菜、香葱、洋葱碎。大壮，怎么让你干点活磨磨唧唧的？这天热的跟那蒸桑拿的，你都不给我配菜吃啊？大壮，我这十五斤的猪怎么感觉少了？飞姐，肯定让大壮慢路偷吃了。老弟，这是生猪呀，我咋偷吃呀？看，我说不够十五斤吗？飞飞，天地良心啊，半路我真够偷吃呀。那你说为什么少两斤？我咋知道呀？哎，这不是对上了？这红婶水也给我算上钱了。那你不应该给那壮哥说一句对不起啊？没关系，我原谅你了。五香粉、鸡精、味精盐、白糖，给小猪做个腌料。小猪敢下刀。小猪涂抹均匀，腌一下，用开水烫皮15秒，凉水冷却一下，晾干，刷上脆皮水，一定要涂抹均匀。大壮，来把炭烧一下。烧啥呀？烧炭。炭咋了呀？行了，你就泡着吧。好嘞。哦，姐，这要烤多久啊？大概2个小时吧。那行，那我先去冰点啤酒。嗯。这大壮真是一点活都不干。你还指望他烤呀、啊？等猪烤熟了就没了。飞姐，天都黑了，大壮还不走，你信不信我烤到天亮跟他等到天亮。哎，真羡慕大壮的脸皮。飞飞，那输了都不会喊一声。你这老牛拉破窗还真拼上了。瑞瑞，你咋光吃皮不吃肉呢？这皮又香又脆的，太好吃了。老弟，按你这种吃法，那这得烤多少头猪啊？要你管呀，瑞瑞想吃啥吃啥。你咋狗咬吕洞宾不是好人品呢？我跟他俩在一块吃饭，咋这么开心啊？再见。把我的猪皮给我留下。快点，呀，走，我去外头看看，行这不行，这是人办的事儿，这都是不要脸。我大壮做饭一年多了，睡得比狗晚，起得比鸡早，我自己给我自己送个锦旗，怎么了？就你做那饭，除了我耗子人吃，狗闻闻摇头，老鼠见了连夜搬家，侮辱这啥事儿？伙计们，看起来我今儿不拿出点看家本领，难保我美食家的称号了。呸！实在真是。这是一群人工养殖的鳖儿，光
人陪着，又成王八。他走哪住哪，看似温顺，一旁凶猛。他适合多种做法，今天做个不一样的。你上桌。大家好，我是美食家大壮，今天99买了四只鳖儿，今儿做个我把烤串。咋了呀？开始腌制。老王婆种的韭菜香菜缸里头，李寡妇调好的腌鳖儿料汁缸里头，我为自己代言，腌制鳖儿充分入味。啊！没事，大壮脸上挂，头上帽子白花花，鳖儿今天可不好，半夜鳖儿把你找。这回不要特效了，就你那五毛钱特效，要不要都中。来，往这儿看，来，再给我拍，走。王八串搞定，王八上炉。限制，多少说啥字？美食家限制啥时候熟呀？53克。你这皮儿都烤到半夜了。你咋说的呀？我说错了。辣椒面孜然。快点婆子，快点慌啥的呗。别玩装盆。哦，你做头还锁进去了呢。走。烧死我。哇、哦、软烂脱骨呀。嗯。嗯，烤脆了。嗯，到边上烤身上，吃的都是多味儿。今吃都咋样？那叫辣死了！你都不知道。是啊，不麻不辣，吃着都没味儿。今日总结，这鳖儿烤的是又麻又辣，非常的哇塞。徒儿上座。徒儿看见鸵鸟了没呀？没看见。鸵鸟找了半夜，终于找回来了，要不然今晚上睡都睡不着。爹吧，要不这熊鸵鸟干啥？俺找着了半夜，接下吃了吧。你这做梦吃大鱼，你白天也想，晚上也想吃，怎么吃啊？也不赶紧撵他，电鱼，电鱼，电鱼。嫂子，鸵鸟找回来，你回去吧。啥呀？老子给你找鸵鸟找了半夜，汤都不喝，你不赶紧下？哎。虽说停电了，我就是想做也做不成呀。看这顺路要走了，慢点天黑。这老头真好。哎，这儿来。呀，跪呀！跪跪跪！吃，我走呗。吃。限制呀，限制些腊肉不让吃，干啥的呀？长毛的。咦，你个哥是就像年轻时候的我。我骄傲。咱老李家要是论铁公鸡。你就是那不锈钢，烧火去吧，烧皮。这猪味好吃是好吃，就是不好清洗。那还要挂那吧？你真说不锈钢呀？塞猪头。笋根、玉米、腌紫菜，这玩意儿来一根，加入顶巴温水，放点白芝，盖个门，烧开了。大娘，
腿不酸嘞。饭做好了？马上做好。啥吃啊？胡椒粉调味出锅，好身子多盛点肉吧。你那废话把人家切干净吧。这大肉块，天天咋样？坐住你的吧，吃也堵不住你的嘴。好身子，再给你整点肉吧。好身子，好身子，这是你好身子了。没有猪儿不毛肚，好不起骨眼。对，这是汤炒肉不来，端上吃上，不加面不要喝。好嘞，别忘了叫锅给我送过来呀。傻丫，那闺蜜又来了，帝王蟹缸里头出皮出来出点盐，叫那闺蜜来吧。黑熊江，就你这态度，俺闺蜜会来？那闺蜜又是大锤吧？限制限制，这肯定不是大锤。为啥呀？大锤的手里接活儿嘞。黑熊江，既然闺蜜要是不来了，我穿着高跟鞋一跳炸嘞，还得是完整版嘞。现在咱相信她一回，就再信你一次，赶紧去走。哎。徒儿，今儿这可是花大价钱呀，那闺蜜可别不来了呀！真放你狗肚子里吧！咋说话呀？俺简直是狗窝是啥呀？一句话都不会说。吃饱上路。鳄鱼龟、小公鸡、羊腰子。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吉祥三波，伙计们点个小爱心，上来家看闺蜜。现在啥是吉祥三波？县长，啥是吉祥三宝啊？来点盐、泡出血水，到底啥是吉祥三宝？鸡子、王八、腰子，是不是吉祥三宝？有毛病！上我去！九十八说菜籽油，来一说猪油，下厨肉肉。浸泡杂料不易炒糊，菜子确定增香，冰糖盐烤上色，炒干锅中水起，葱姜爆香，熟米熟盐熟椒熟粉熟汁缸里头，生抽老抽蚝油，干净修复液，倒入温泉水，羊腰子。开门！县志，你这一番操作行云流水，一气呵成，就是不放盐。我说，鸡丁盐、胡椒粉，缸里头。徒儿，你这穿丝袜跳闸来的，还是叫恁闺蜜来的呀？你慌了个屎泡了，你饭做熟了？等我马上都好。等，泡椒蒜瓣，再焖五分钟出锅。羊腰子，盖门保温。出菜。徒儿，饭菜一做熟，碗筷一备好，那闺蜜啥时候到？往哪儿看？徒儿，今天真漂亮。就那男闺蜜长得猪不啃南瓜那样，不接现在的万分之一，吃。嘴说唱个王八盖子，你对恁嘴说可真好呀！我哈都接口，吃。
鳄鱼尾的皮吃肉还不错，挺厚的。现在这咬不动了，端好，都是你的。见这个是好东西呀，你多吃。见这一口鲍鱼啊，香得很，香。鳄鱼尾的皮 QQ 弹弹的，筋道弹牙。鳄鬼肉纹理粗糙，和牛肉味差不多，没有皮好吃。嗯，徒儿，不管那男闺蜜女闺蜜，以后不要再提闺蜜这俩字，坐下吃吧。喂，落别玩了，搁屋里咋的呀？今儿早上吃商店，又添了几碗。那个，抽死他！你说你来了，说都谁了？啥呀？你俩、啊？我说的是这虾呀。这虾为啥不蹦它了？这你有所不知，这种虾生活在深海18000多米，出海即死。这是麒麟凤尾大龙虾，大龙虾我见过，这为啥这么小啊？这你不懂了吧？这是品种不同，这一只虾都要长300多年呀。现在这玩意是不是很贵呀、啊？花儿，你笑啥呀？坐着，这一根虾都要100多块，这两筐它不就是几万块？嗯，你说的有道理呀、啊。听说这玩意儿做虾饼，那是嘎嘎的香呀。真要做不香，遍体鳞伤。把金嘴说，你去烧火吧。团儿，干活儿。大家好，我是大壮。团儿，今天给你做个爱心浪漫小虾饼。给我做严实点。过来，虾处理处理。好好干活。清洗虾头，清洗沥干水分，蔬菜水果做个腌料，葱姜太子去腥，生抽蚝油，白糖盐，抓出料汁，倒入料汁，来好搅拌一下。认真点说，蜜蜂胭脂，青辫椒，小米辣，香芹，西兰花。不喜欢吃辣的朋友们可以放上红萝卜和玉米，打成沫沫，虾仁拍碎。贤侄，我越看越像了普通虾呀。咱叔侄俩连最基本的新人都有了，你做吧。好吃嘴，你都话多，这他不做了吧？不干。贤侄，我错了，坐着喝茶去吧。搞定，喝口水接着干。鸡蛋、蔬菜膜、玉米淀粉，单身30年的手均匀搅拌。搞定，快点吧，先生，天都黑了，天黑你要回家去了。让它冷静冷静，虾头可不能浪费，又炸。虾头油炸第二遍，撒点小盐，刷层油做虾饼。春儿，这是给你做的小爱心。98号菜籽油，放入爱心小虾饼，来一条热狗，翻身，别紧。现在这虾饼的卖相可不咋说呀，咱这都是货真价实。翻身儿，一个小爱心，啥味儿啊？饼干的味道。那你多吃点，里边全是虾饺和蔬菜，这一口可是500块呀、啊！啊，好啊，我哇，酥酥弹弹的，货真价实。贤侄，我吃了一股海参和鲍鱼的味道，
外加一个帝王蟹。那当然了，他们都生活在同一个沙漠，要不然会这么贵？得苦五百块。贤侄，我没吃一口，心都在痛了。这海鲜没有油脂，容易饱，但饿得快，所以说多吃点。这一个虾头30块，嘎嘣脆。再来一个，我还是吃虾饼吧。春儿，也来吃吧，忙了一天了。啥事儿你？贤侄，锅咋烂了呀？锅烂了好啊，烂了我都不用做饭了。饿了咋办呢？饿了好啊，饿了都不用减肥了。那饿等腿又咋办呢？饿等腿都好啊，你饿等腿了，全村人都不饿了。打我，打我好呀，食品都限流了。小子是不是早上吃错药了？阴阳怪气了。我阴阳怪气，我吃错药来了，你啥都不拿，我做个红烧好吃呗。是这样。生破烂啥意思呀？我是咱哥的吃饭。哎呀，这装包包了，烧火。那个东西挑战我大壮的厨艺嘞。黑龙江做不好笑死了你。你给我看好吧。八十。八十。八十。我心中这插八刀。我是谁？确定三件套料酒不能少。肉歇歇，来一锅羊油，别出油渣，燃油下锅。下入小四子，黑眼汤。黑松饼，炒一锅豆豆干啥的呀？今天做石墩炒肉。我没听说过这菜系的。你没听说过都对了，这是我大壮的创新菜。你放心，我腿都是软的。好吃了多吃点，不好吃了你少吃点，饱蛋里边少。把豆豆炒黄，下入羊肉。快滚吧，我的小宝贝儿！不火，青红麻椒、干辣椒、姜片、葱段，倒入顶把凉水，小火再煮20分钟。喝大水吃饭，烧火了。大帅，按计划行事。啥计划呀？端走啊！我大帅是哪人？咋这味儿啊？大帅，你是不是？这小子是石墩炒的肉，还大路淌血。我说今儿这味儿才不一样呀、啊，原来是创新菜呀、啊！端走。不是生活做饭。哎，等下来，这是你。哦，掏心凉，心贼呀！那你也不能做冰箱呀！我想做嘞，做嘞。贤侄，这霸王别姬我吃过，这霸王别肚你可别回路啊！啊，别不回，别操那心了，不少了你。这两天没见，口条都捋不直了。进去。给我关了，吃了我腰都疼，大晚上关着门干啥？鳄鱼鬼的盔甲去掉。黑龙江，这霸王别兔你也会做啊？练你也吃一窝腿儿。这霸王别兔对我来说就好比泰森打拳击带个钢盔，一万比我那个机关枪，对我来说那都不在话下。
喷啥的喷。你那头心里给那沾蒜汁的，你干嘛？啥都好看。伙计们，这鳄鱼龟肉看上去比鸵鸟肉好吃呀、啊！下回吃鸵鸟，焯个水，去腥蒜泥汤，牌子不能少。伙计们，所有食材已经处理好了，现在炒霸王别兔。对，现这样。现你个头！弄这么多辣椒，哪能吃啊？你个外车厢的，你懂得啥呀？这不炒的麻袋辣袋，它能吃啊？五花肉边出油脂。肉肉下锅，来点白酒去腥增香，五香大料抹微辣。贤侄，你是不是赶上坑的 VIP 啊？皮不皮我不知道，俺老吃都是这人教我炒的，一顿啥啥吃。豆瓣酱、蚝油、粗细辣椒面，让这霸王别兔翻滚翻滚。来点顶把凉水。味增盐调味儿，盖个味儿。现在腿干干啥？我想干啥干啥。哇、哦，舒服，凉快。天这么热，你说干的凉快，叫我坐那儿。想坐那儿坐那儿。哦，透心凉，心贼呀。那你也不能坐冰箱呀。我想坐那儿坐那儿。青红椒皮鸭子断绳开饭。伙计们，这鳄鱼龟皮可是满满的胶原蛋白啊。嗯，现在真的够味啊，我妈不拉会好吃。这都是鳄鱼龟皮，嗯啊，口淡口淡。这鳄鱼龟可比那鳄鱼好吃呀、啊！那当然了，这兔子是现别的。这鳄鱼龟的肉看上去跟牛肉一样，但它的口感比牛肉要嫩，要爽滑。哇，火锅！现在这个兔子都别了，还能别点啥？只要恁家有网吧，你想别啥都别啥，做法都是你家。接住，大快，赶紧肉都买回来，做嫂子又不煮饭了。生态队的你都不敢站着接。啥呀？不煮啊？不煮啊？我一开始我都说多呀，说不长点说，咱们别说对呗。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呢？放老子。他是好吃嘴，过来。他是大帅，今天给老子做干一个。今天咱做个一锅风味。啥是一锅风味？哇！凉水浸泡两个小时。下一个是吹。开始分割。啥是一锅风味？皮鸭子铁丝儿，番茄大汁儿，做个架子，准备做饭，上架子，翻牛肉。半瓢顶把凉水，皮鸭子，辣椒粉、姜黄粉，熬入番茄汁，我为自己代言，一丢丢盐，点火打鸡，好了，下去一锅风味。你敲大锤一下，我跟你说说，啥是一锅风味？先叫老子别忘了，我要干。
一锅风味怎能少了香菜籽儿？老子说了，啥是一锅风味？你再瞧他一下，我跟你说说。老子给你拼了！不停搅拌，一面糊锅，炖至黏糊状，倒入98克玉米油，增香，倒入酸奶，让牛肉味更加酥烂，撒上玛莎拉，汤汁变黄，肉质更加鲜美。小火再焖煮一个小时，最后倒入香菜。装盘儿。菜来喽！你老子吃不是呀？不是，这不是呀？这不是呀？这不是呀？啥也不是，那就不懂了。这菜在国外。人家结婚的时候才能吃。味儿不赖，味道微微发甜，可能是西红柿的原因吧，有点酸。肥瘦相间的吃都比较香。一口吧，一口肉。伙计们，今天总结，这道阿三美食做的还是相当成功的。伙计们点个赞，明天想吃啥，评论区留言。拜拜。兄弟们，今天来到了三亚，越州汾亚马蹄川，带好这堆去赶海，咱今儿逮住啥咱吃啥，走。还得给那大象毛肚量。这都是海。老肥逼，只要你心中有海，咱在那儿干他不都一样？就这小水沟，最多有点小鱼小虾。我看咱今儿中午吃啥？好吃嘴，这两块巨石下方肯定有货。你猜我信不信？至于你信不信，反正我是信。只要这两块石头底下有，我要石头吃了。对呀，真有有我。上锅了，出来吧！兄弟们，野生海大肠，哼，尴尬不尴尬？什么枪？走！伙计们，就做新球锅，买点大肠塞进去，还再捞出来。一会儿还有一个海野生海鸡子，大锅好吃嘴！野生海鸡子，我有吃的呀！伙计们，看我说对了吗？一会儿还能弄个野生大。好吃嘴，野生大铁锅，做饭的家伙有了。伙计们，看这火能演到啥时候？你看，大壮，这鸡子皮肤都不一样啊。这是野生海鸡子，皮肤当然不一样了。龙火煮饭，我母野生火鸡咋龙火呀？看我的，棉花上倒点细粉，妥了。看好。做了做了，好吃嘴，这做了。放点野生葱姜去个腥，咱再摘点树叶树皮树籽树果树条树根树疙瘩，给鸡子调个味儿。伙计们，我的尴尬癌都犯了，他可演的那么认真，好吧，我都陪他演下去了。倒入五香大粒儿，下边为自己带个盐，这生盐高一丢丢。老陈嘴，快过来，你看这是啥？你看这是啥？哇，树花！去尝尝有毒吗？好嘞。啥味儿呀？啥味儿呀？甜的呀！我丢啊！我丢啊！咕嘟嘟咕嘟嘟，煮了两个小时了，出锅，出个进去了。好吃嘴，你是吃鸡还是吃大肠？这鸡子浑身发黑，看着不正经，我还是吃大肠吧。
这蹄子骨头都是黑的，这蹄子黑不溜秋的，骨头也是黑的。今日赶海，吃的是心情，品的是味道。不要问我开心不开心，就问你青春还剩多少年。光我来吃，不。掏出来垃圾收收，回家。不是，县长，县长，你干嘛挂了我？挂不了，我真是葫芦眼痒的。我弄瓶金马亮给你喝吧。不用了。你去我买这柠檬味的乌龟鸡爪，叫他下去我闹闹都好了。老子给你弄俩猪蹄下去烤过吧。我这是老贵的，鸡爪都中。你一个不要这你发的傻子，给家留。爷们儿，别耍了，过来吧。我叫你买柠檬味的乌龟鸡爪，你买点冷冻鸡爪咋弄呀？这冷冻鸡爪子闹出有劲呀。这我坐都得半天坐的，你还闹不闹啊？闹！你真就是拉拉菜，上火去！一水冷水浸泡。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虎皮鸡爪。你真是我拉拉菜，你还会后弹皮儿呗？我还会蒸的呢。鸡爪子做个美甲，鸡爪子凉水下锅。血腥三件套，太子不能少。不，窟窿眼子可大了，还是顶把太子。用这个？你疯了？老子急是急了，该享受享受了。看你那没成神劲儿，血腥麦芽糖。老出放粮，九十八个色拉油高里头，提上油温炸鸡爪子，炸干老出，冷水浸泡，炒个糖色，天天都是这色料，谁不会呀、啊？你会，我来，烧过去，糖色料好，大老出熟熟人熟，咋说出来？出皮出来出皮出掉出根出个大高里头爆香倒入辣妹子豆瓣酱高里头生抽拉抽好用好了好了倒妥了我说记不出来的不好用大入滚水老点朋友照顾过来温水不够凉水凑下火，鸡精液、胡椒粉，高里头，大火推开30分钟。鸡爪子，鸡爪子来！咦，县长忘了，你来。鸡爪子下锅，大火通江，太子却行。你还站在杆上不上火？25分钟出锅，开汤放量，装盘，鸡爪来喽！嘴说我要大开吃戒了，闹吧，好好闹闹。吃鸡爪第一步，先吃关节。鸡爪味咋样？麻麻辣辣。这玩意儿虽然好吃，就是肉没骨头多。县长，葫芦爷是严不严？闹了闹好多。
现在有点爪子我能吃50个，你要买这小鸡儿爪子你能吃500个。这个是我腿尝尝香不香，朋友们，这玩意儿吃还得是麻麻辣辣吃着过瘾。腿儿坐下吃，牛屁股做好了，看看牛不牛。腿儿下雨了，快回家。今天你敢朝咱们干啥？兄弟们，咱今天用牛皮当锅，炖上一锅肉，尝尝是咋个味儿。我一看咱们，我一看咱们，我看咱们没有错。我一看咱们，第一步刷刷锅。干啥的？别说，羊皮羊肚，羊肠羊心，羊排羊蹄儿。你小子真不吃驴，我傻了？你用牛皮炖羊肉，要驴咋想？这关驴啥事儿啊？你都不尊敬驴啊？大师尊，喊出我的口号，喊鸭子喊刀客谁？却想三斤草，太子不能少。肉炒好水了，茄丝片片搞起来。就是八号菜籽油，大蒜炸香，大葱老姜，干椒段小米辣。薯皮、薯仁、薯墩、薯花、薯条、薯根、薯条，搞里头，下入肉肉，自己酿的米酒去个腥，去腥增香。来点顶把温水，大师尊，这牛皮锅。兄弟们，牛皮锅做好了，看看牛不牛。他娘哭半夜，牛死了。我问兄弟们，问你了，放点葱姜，牛皮锅去个腥，下锅，啥也看不见，改个再焖一个小时。时间到，出锅，香菜、蒜苗。这个锅你煮不熟啊，你真是要脱裤子放屁，多此一举，味道不一样，感觉不一样，你尝尝。伙计们，天亮了，炖上一锅，心里暖和乎。我说人生如秀，哪有什么不同。现在在这个芝麻酱就好了，十八号几时喊过来慰问你啊。你拿我不给你拿我，你吃不吃啊？有你跟我就已经足够，你就在麻的过瘾，辣的通透。神奇的彩虹，现在这是越辣越想吃呀。兄弟们，还没吃完呢，我来了。这一点不靠谱，我看人家都吃着牛皮烧的弄的锅。大家好，我是大壮，俺俩回来了。好兄弟，给伙计们拜个晚年，祝大家晚年幸福，新婚愉快，虎虎生风。不会说，坐住吧。祝大家好，干活吧，走。鲍鱼、八爪鱼、小波龙、小青龙、梭子蟹，再来碗鳖儿。新年新起家，新家新好。坐。第一顿饭必须红红火火，麻辣海鲜火锅，安排上。这是很爽，我记得，这是很爽。你吃不吃？大壮都给我吃了，大壮。海鲜洗澡。洗刷刷，洗刷刷，鲍鱼刷刷牙，王八搓背。你瞅啥呢？饶做小金鱼。98号菜籽油，
来一坨牛油，老姜拍扁，皮鸭子切丝儿，皮鸭子葱姜蒜香盐香芹，好让口回来，大火锅推开，再大点啊，大不大？榨干水分，捞出料渣。出皮出眼出嘴出管出脚出人出的好里头，魔鬼双脚，你给我坐住吧，就得小火。滚！再来点冰糖块，过来。就这样搅俩钟头。小鸭子小盐胡椒粉，我今天忘了啊，开饭，桌子这么高老子咋吃，中午的喝不喝是够，下锅曾经我以为我是一个快乐的厨师，自从我的搭档闯进了我的世界，爸爸的爸爸是爷爷，嘚儿我驾，嘚儿我驾，驾驾驾嘚儿，我才发现快乐和我没有半毛钱的关系。我原本以为可以用精湛的厨艺俘获好吃嘴的胃，可换来的却是疏远。兔子，我饿，给咱吃汤面。你的面，兔子，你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我要的汤面，为啥我上门面？汤面门面不都是面吗？可是我明明点的是汤面呀。你这个老头都这么矫情，是不是你生日的时候没有吃汤面？这与我生日不生日无关系，这是原则问题。我点的是汤面。你这个老头真好笑，哈哈哈！吃个饭还要给我讲原则，有的吃都已经不错了。你赶快吃吧，不然面都凉了。汤面我既能吃面又能喝汤，这干巴巴的我难以下咽，这咋吃？你说了这么多，不就因为一碗汤吗？先生，你的汤。你想饿死我来？我可不是大郎。这是我自制的汤，蓝色妖姬情人的眼泪。那我就勉为其难的尝尝。汤你也喝了，为什么不动筷？没有肉的面能好吃吗？太可笑了，你是来吃面还是来吃肉？当你把注意力放到肉上的时候，这碗面未必好吃，当你把注意力放到面上的时候，它就好吃了。那我就尝尝吧。看你把面吃完了，我也找回了我做厨师的快乐。兔子，我今天吃得非常开心，
我觉得中不中啊？中了，别了，爬回来了，听着听着就讲话。